啊，不要勒死我算了，勒死我算了，我是女王，叫我女王。我搜个方块司机，方块司机也不行啊，时间太短了，我没带别的司机。不要占我便宜，你赶紧刷点滴滴刷人球，老占我便宜，给他骑出去，给他送走。赶紧给我刷人球进球，要不然给你送走，快点，快点。怀疑你以前小脑袋啊！你以前小脑袋不就穿个 JK 的事儿吗？我跟你说哎呀，我这都是一套衣服的事儿。要是想念你就自己刷俩小兔子，我就还给你。我感觉太单调了，应该系个丝巾才行。太单调了。还有信用亏。我知道他也爱你，职业装，那你鞋子上面没有领带吗？还有领带啊！系领带，这没办法系领带吧？这个。要是你们想看的话，高跟鞋你们自己点那个小兔子换装啊。不行，我感觉不适合领带，而且说是那种黑松垮的，但是我想没有黑松垮领带。先这样吧，只好这样，朴实无华的脑袋，欢迎派。我现在朴实无华一下，欢迎不矜持。这个制冷26度哥哥，你是新来的，还是你改网名啊？我在戴眼镜呢，我也不戴。我戴眼镜是看不见我大眼睛了，我大眼睛白长了。谁戴眼镜？不戴。戴眼镜的话也该遮住我的全脸最美貌的地方了。可呆，你干嘛呢？可呆呀！哦，我以为是以前哥哥改名字呢。摸鱼，今天周3了，说实话。什么？你要给我点一束花？真的假的？可呆呀！可呆，你要是每周给我点一束花，开5个的话，就还好吧。是以前的哥哥，以前哥哥别给我占我榜了，以前的哥哥。我想我再例行盘问一下，不犯毛病吧？哦。以前哥哥没刷，那今天哥能给我点个热气球好不好？给我小一点热气球好吗？今天想刷，给我先刷，我就知道哥的心意，所以我跟哥心连心。哥都不想刷热的，都想刷跑车，哥也太，我直接迎接跑车，现在在这儿，我们来一波配合怎么样？我数到3，你就点跑车。对，还是直行方向。快点，哥，我们开始了，开始了。别人都是3、2、1，而你的小脑袋必须是1、2、3，快点！你知道我刷3？对啊，我刷3人球就点亮了。要哥帮我冠名一下人球，那我真的是皆大欢喜。期待你我怀抱，陪我们去飞翔，幸福
欢迎高明如。直接给我冠名展馆吧，展馆点不了。这种展馆这么多呢，这种展。那你给我补一烟花呗，哥哥，你给我补一烟花好不好？不就好了吗？你说是不是啊？哎，真的。上哪儿度假去啊？我上哪里度假？今天我想好去染头发了，要染一个棕色的头发。M4。江苏园林不去了，我准备去苏州园林了。我准备过段时间去苏州。接下来我要去环游整个浙江，真的，我要环游整个浙江，去浙江周边我都去浙江周边。我直接在浙江来个巡演。真的特别爱你，什么类型的主播？我是穿搭博主啊，要不然这么多人在看什么呢？跟我学穿搭吗？你安排住宿。欢迎宣凤。哥行不行啊哥？知了哥哥，你直接再点个烟花呗，给我点30一个烟花刚刚好的。你要安排住宿，给我妈安排一个就行了，不用安排我的。可以，那你给我，你要等我打 PK 吗？要是等我打 PK 也行，要不然我也打不上，要不然我单也太低了。哦，我的妈！我跟你说，这个天气出去外面玩真的特别热，就是热死了，就是感觉外面要下火炉了。我说实话，直接来个后羿，直接给我把太阳给我砍掉一半。浪漫恋人，不要嘛！我知道你意思，但是我那个不要浪漫恋人，我要分开的，因为浪漫恋人点亮了，我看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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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一点点点，还在寻找。噔噔。哦，要么你找我有什么事，你直接在上面说就行了。虽然我看到就看到了。大家给我脑袋上灯牌应该，对不对？大家给我脑袋上灯牌。欢迎管理早和管理。哦。欢迎陈平安。早。Good morning。谢谢宝宝加团，谢谢。我穿衬衫今天好像有点热啊，穿衬衫好热的感觉。欢迎杨眠，谢谢。开空调了，我都换号了吗？哦，对，我用这个最近都有小号直播，大家给我小号点个关注好吗？大家喜欢主播给我小号点个关注好吗？
我们就是大概率大多数都在小号直播。秘密有3个选择，可以随便选一个啊。3个选择100%是我只能说，肯定不会吃亏的，玩儿很赚的哦。有3个选呢，肯定是比礼物价值更高。带我打个手胜，家人们，让我早点打手胜行不行啊？你们看我的，我就差1局 PK， 我赢了直接上黄金了，然后让我上黄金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我们拆个盲盒吗？可以啊，过程玩一个，过程听分多的吧，行吗？不用生气的，但别太过分，可以吗？那我们换一个。好，拜拜。一会儿我就站起来了，但我赢了这一局我就站起来了，输了我就坐地上痛哭，我也站不起来了。Hello，小南瓜。你好，主播，我们过程听分多的吧，1分钟开麦怎么样？听指挥还是什么呀？都行哦。问问题吧，听指挥容易犯规。好，那就有1分钟吧，然后接着再定好吗？来。这陈平安怎么感觉这么熟悉啊？陈平安，首发了，哥哥们！但我这局胜利了，我就直接上黄金了，家人们，快带我小脑袋，快点首翻了！梦哥打把手，我真的痛苦，要是我又输了，我多难受啊！智冷哥哥帮我 PK 上，在我 PK 丢呗，智冷哥哥，谢谢优爱哥哥，谢谢，感谢优爱哥。等一下，一会儿换装哦，一会儿换，谢谢。罚对我，罚你对面干嘛？说好对啊，就不是你就刷自行车吗？咋一给我送医药费呀？这是。嗨，主播，开麦了。开麦啊！问真心话，主播处过几个对象？没处过。你今年多大了？25。25你没处过对象？高中的时候处个网恋。哦，高中的时候哦，那你直播间你直播间你喜欢？欢迎是哥哥，小猫，你喜欢男孩女孩？跟你喜欢的一样。跟你喜欢？哎，你直播间刷礼物都是男生女生呀？一样多。哦，差不多哦。那那你没有跟男生谈恋爱吗？网恋算不算？他考上研究生，我考上了大专。啊，这就分开了。你们这男人的爱情也不太不坚固了吧？那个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你都没有，那你就处过一个，那你现实没有吗？现实没有啊。现实没有，你考虑会在直播间找一个对象吗？找呀，但没找到啊。你觉得这个 UII 怎么样？一般。你觉得他哪一般？很一般。还差一个人，还差一个人了，还差一个人给我过来加车。哦，你是从小就发现了，还是说我没有歧视的意思？你什么时候发现你喜欢男生的？我是什么时候发现的？什么时候发现的？哎，你什么时候发现的？我什么时候发现？我小时候发现了。我也小时候就发现了。真的？那你当时不会觉得有点怪怪的吗？但是我没有歧视。为什么要怪？我单纯好奇。为什么要怪？哎，你觉得这个 UII， 你这 UII 是你直播间的吗？对。他干嘛？你伤害他了？不知道。哦，你觉得他喜欢你吗？不喜欢。不喜欢。哦，他哦。
行了，我闭麦了。不是我感觉我要挨骂，我感觉我要挨骂了，谢谢优爱，你他伤害你了，优爱。我惩罚你定吧，惩罚你定吧，惩罚你们定。哦。什么制冷什么呀？你这给我打在发妹上了，制冷，给我打在血条上，制冷有啥商量的？你不就是意思你给我点自行车，然后给我分台，不就这意思吗？看着情歌。为啥非给我点自行车呀？不然不给我点人球啊？为啥非要给我点自行车？哎，你抽暴击卡了，恭喜你！这种哥又抽到一次刷礼物的机会。为啥呀？我再问你3个真心话，特别简单的吧？你每天化妆要多久？半个小时左右吧。半个小时哦。行，我再问一个，你家人知道这个事情吗？不知道，我知道的话我就没加了。哦，那倒是。那你以后比如说你真正想结婚迫于压力的话，你会选择跟女生还是跟男生？不会。啊？不会结婚啊？为什么要结婚？啊？哎，我不能再问了。其实我没有歧视的意思，但是我感觉要给对面问生气了，我还是别问了。因为我尤其我一笑，我真不是，我没有歧视的意思，我觉得很正常。但是吧，我就是有点纯好奇啊，我有点好奇啊，这个东西啊，欢迎把子哥。我这直播间现在就是模糊，而且我嘴巴长了7个痘，它情商太低了。没有吧？我觉得他有点老实，他就是老实回答我问题，还挺好的。对呀你就是真的男女通吃的。对，我之前上大学的时候，也有女生喜欢我，就是那种短头发的女生喜欢我，但是。他后来那个人喜欢我的，就是我们成为朋友了。然后他又喜欢那个女生，那个女生又跟他处，又跟那个女生处，又跟男生处，特别可怕，真的。而且你知道最可怕的是女生吗？我觉得，不是就男生女生都挺可怕，就怕说你俩以为就是他有对象了，然后你以为这人是你闺蜜呢，然后又以为这人是你兄弟呢，但一下可以处俩对象，也挺。是不是？比如说，你知道，我就说这人是我闺蜜，其实我俩天天处对象了，但是你又不知道，然后我可以当你面儿，我俩还可以亲亲我，我去了，他也，你也不知道，直接让你当猛虎了。但我的想法是不是很对？我的想法，妈呀！快来呀！快奥幺！人家灯牌都被人家点了，知识就是力量，我灯牌彦祖。下次送吧，哎，今天就送吧，别了下次了，好吗？
我先睡了，你几点？你几点睡的？不是你刚下班吗？我感觉我穿这个是棕色的，它不太很灰，这是棕色的。Air Force。你们看我在这儿亮吗？你们看我在哪儿灯光比较好啊？这边吗？还是那边啊？你们看我哪个灯光比较好啊？啊？我看我哪里灯光好一点？我站这儿哦。但我站这儿看不见我全身了。别闹了，好不好？这啥呀？怎么回事？好了，我终于调到一个我满意的角度，感觉像房产中介。我说白了，好像房产中介。欢迎送。哎，你们要是看我很模糊的话，你们开一下蓝光吗？哦妈呀！我跟你说，知冷你睡太怪了，你说完你就睡哦。欢迎糖肉。你的微笑，谢谢小山哥，谢谢小山哥送热球。哥是听到我想热气球吗？所以哥给我送热气球。你等我下次给你参加好了。下次也太遥远了吧？下次不能就现在吗？你说啥？我说我想热气球。于是你就给我送热气球了呀？欢迎祝好。对，不是，是我们太阳心有灵犀了呀。什么心有灵犀了？今天是啥呀？你看我今天是什么？不是村姑就是就行呗，不是村姑。再说我是村姑怎么办呀？小山哥是哪人啊？小山哥哥，哥是哪里人？
在浙江，你在浙江哪里啊？发发，你在浙江哪里啊？我等天气凉，舟山啊。对，对，我想起来你说你在舟山嘛，然后我问你，然后我说我要去舟山旅游，舟山哪片海比较好看呢？白芒我是不行。但是你第一次的时候没理我，我突然想起来了。我眼睛上我的东西。今天是高级白领。早知道我当年上班的时候就这么穿就好了。但是我当年上班的时候一般都是前台这么穿，真的。你上班的时候也发现只有前台才穿这种衣服，就是正常上班的话，大家没人穿这种衣服，只有前台了可能。或者是老板的秘书什么的穿的比较体面一点，其他的人都比较随意一点。8588。好看吗？今天？明天要穿什么呀？明天？其实我每天最痛苦的点就是我不知道第二天穿什么。我真的爱你，本来就瘦哦，因为人家本来就很瘦啊，我现在就90斤了。我最近减肥呢，而且还游泳、跑步什么的，我最近减肥呢。现在我必须90斤以内，我不要超过90斤。这是谁送的礼物？妈呀，是强哥，谢谢强哥，呀，谢谢强哥送的礼物，谢谢强哥，谢谢强哥。突然出现促销，让人家开心掉，开心死掉了，谢谢强哥，谢谢。就喜欢突如其来的给人家一惊喜。强哥，我这个衣服怎么样？穿拖鞋没气质，我说白了，穿拖鞋，你必须穿高跟鞋才有气质。我觉得我这缺了一块手表，我真感觉我缺了一块手表，看 F 型， Apple Watch。